自2023年下半年以来，中国经济形势急转直下，各地方政府更是债台高筑，濒临破产，债务危机已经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一个个骇人听闻的数据正在揭示一个令人不安的事实：中国正陷入一场前所未有的经济崩溃。在这场空前未有的经济灾难中，中国正在迅速沦为最差钱的国家。根据权威机构的数据，到2024年，中国的总债务已经达到了惊人的 GDP 287.8%，这一数字不仅创下历史新高，也远远超过了发达经济体的平均水平。这种债台高筑的状况，主要源于政府部门的债务爆炸。美资投行高盛的估算显示，到2023年底，中央政府、地方政府以及国家政策银行等的债务总额已高达156万亿元人民币，相当于中国2022年 GDP 的1.3倍。令人担忧的是，这只是债务的冰山一角。一位经济学者表示，还有很多黑洞没有被发现，比如资本市场、银行业以及房地产行业的巨额债务。他预计，如果把这些隐藏的债务也算进去，中国的总债务水平可能已经接近 GDP 的3倍。这种债务规模之大，堪称世界罕见。相比之下，其他主要经济体的总债务占 GDP 的比重要低得多，如美国为 126.9%， 日本为 266.2%。中国的债务负担可谓是独领风骚。这种债务高涨的状况，最直接的后果就是严重挤占了中国的基础设施投资，已经严重窒碍了中国的经济发展。一方面，大量资金被用于偿还债务，导致基础设施投资大幅减少。据统计，已有12个省市不得再启动新的大型基建项目，被叫停的工程包括高速公路、机场、城市轨道等。此外，这些地区的政府还必须设法将债务风险降至中低水平，这进一步限制了其财政政策空间。之所以会采取如此极端的措施，是因为这些地方政府的债务已经到了难以为继的地步。根据高盛的估算，加上各类地方政府融资工具，中国地方政府的总债务已高达94万亿元人民币，相当于中国 GDP 的76%。这些地方政府不得不将大部分资金用于偿还债务，从而不得不大幅削减新的基建投资。这无疑会严重拖累中国的基础设施建设，进而影响到整个经济的发展。另一方面，中国房地产行业面临着资金枯竭的窘境。知名地产商万科如今累计债务已高达500亿美元，面临严重的偿还压力。在中国大小房企纷纷暴雷的背景下，仍有2000万间住房尚未完工，需要耗资4400亿美元才能竣工。这无疑会给整个房地产行业带来雪上加霜的打击。这种资金短缺的现象可以说是房地产行业的标准写照。业内人士表示，房企之所以能运转至今，在很大程度上要依赖于不断举债。但随着融资渠道的逐渐收缩，以及债券违约事件的频发，中国的房地产行业正面临着前所未有的资金危机。如果再无法获得充足的资金支持，那么更多房企将面临倒闭，更多房屋将沦为烂尾，这将会进一步恶化中国的经济形势。作为投资和消费的双引擎，房地产行业的困境无疑是一个令人担忧的重大隐患。货币供给飙升至历史新高，通胀压力逼近失控。与此同时，中国的货币供给也呈现出令人生畏的趋势。中国的货币供给也已飙升至前所未有的高度。到2024年2月，中国广义货币 M2 的规模已接近300万亿元，是 GDP 的2.3倍，远高于美国仅0.76倍的水平。这无疑意味着中国正在面临着严重的通胀压力和债务风险，甚至有可能引发货币危机。分析人士指出，这种钱多到流不完的局面，一方面反映了中国政府为了应对经济下行而不得不采取的大规模货币宽松措施，
另一方面也暴露出中国正面临着严重的通胀压力。毕竟，当货币供给大幅超出经济增长的需求时，必然会导致价格水平的快速上涨。在此背景下，中国的通胀有可能失控，这将严重损害人民的生活水平，引发社会动荡。更令人担忧的是，央行为了遏制通胀而急于收缩货币政策，也会加剧经济下行，形成恶性循环。这无疑会使中国经济陷入更加危险的境地。为了应对这一系列棘手的经济问题，中国当局不得不采取了一些极端措施。最引人注目的莫过于中国首次发行50年期国债，总额达300多亿元。这在全球范围内都是史无前例的，意味着中国正在将债务留给子孙后代。而更让人心惊的是，中国政府似乎正在悄悄实施量化宽松政策，在短短半年内，中国央行的资产负债表规模就扩大了近5万亿元人民币，超过过去8年的总和。分析人士指出，这背后的主要原因就是地方政府的债券被大量抵押给了央行，相当于央行在买单。这些急救措施背后反映出中国政府面临的巨大压力。但遗憾的是，这些措施并没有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反而加剧了通胀压力和债务风险。中国正深陷于一场前所未有的经济危机之中。庞大的债务负担、缺乏投资、通胀失控，再加上政府的救火措施，反而雪上加霜，中国经济似乎陷入了一个恶性循环。在这样的大背景下，中国能否走出困境，防范金融风险，实现经济复苏，恐怕还需要一个漫长的过程。一方面，中国需要采取更为强硬的财政金融措施，遏制债务规模的进一步膨胀，但这很可能进一步拖累经济增长，加剧通胀压力。另一方面，如果中国不能尽快解决债务危机，那么投资、消费、就业等各个领域都将遭到严重冲击，经济陷入恶性循环的可能性也将大大增加。可以说，中国正处于一个极其艰难的抉择之中。如何在控制风险与刺激经济之间找到平衡，将是未来一段时期内中国经济政策的核心挑战。无论如何，中国经济走出困境的道路都不会平坦。在这个过程中，数百万家庭将面临生活水平下降，企业将面临生存危机，社会稳定也将遭受冲击。这场经济危机的影响可能会成为中国经济发展史上最严重的一次挑战。在这场席卷中国的经济灾难面前，中国人不得不开始反思，究竟是什么导致了中国经济走到如此绝境，又将如何摆脱这场看似难以收拾的危机。